王一博的探索心境，顶流破圈还是粉丝买单？放着吹空调，做棚里录综艺就能轻松赚钱的路不走，一个光鲜亮丽的顶流明星，却偏偏跑去玉树翻雪山，钻雨林，甚至被蚂蟥叮得满腿是血。你告诉我，这是去拍硬核纪录片？如果放在以前，我大概率会怀疑，这是不是又是哪家公关团队精心包装出来的一套吃苦人设？毕竟娱乐圈这种套路，我们见得太多了。穿一身户外品牌，背个专业登山包，在雪山脚下摆几个姿势，拍几张照片发到社交平台，再配上一句敬畏自然向山而行。镜头里的自己像是在挑战极限，镜头外却可能已经回到舒适的房车里吹空调、刷手机。这种反差早就让很多观众产生了审美疲劳，但王一博这次推出的探索心境，似乎真的把这层包装出来的玻璃给撞碎了一角。他前脚还在珠海赛道上飞驰，享受赛车带来的速度和肾上腺素，后脚人已经出现在西宁高原，迎着低温、暴雨和复杂的行往无人区域深入。冰雹说来就来，暴雨突然砸下，越野车在半路出现故障，一群人只能靠自己的力量解决问题。为了把几十斤重的拍摄设备带进山里，工作人员和他一起靠肩膀扛，靠双腿走，一步一步往深处挪。在雨林里，蚂蟥一次次钻进衣服和鞋袜，短时间内被咬了8口，血甚至染红了袜子。换成普通人，恐怕早就开始崩溃抱怨，可他只是笑着说没关系。到了高原环境，氧气稀薄，身体不断透支，他也没有反复强调自己的辛苦，没有刻意制造英雄受难的戏剧效果。有人说，这些是不是演出来的？可真正去过高海拔地区的人都知道，缺氧这种东西，不是谁靠演技就能骗过去的。你可以靠意志力撑一天，可以靠镜头表现得轻松一点，但连续10几天面对低温、疲惫、身体极限消耗，再强的演员也很难一直维持状态。他能坚持下来，很大程度上还是因为这些东西本来就是他的兴趣和积累。赛车、滑板、滑雪，这些看似只是明星身上的潮流标签，实际上都是需要长期投入时间和精力才能练出来的技能，不是拍几条宣传片、摆几个动作就能真正掌握。业内一些接触赛车的人也提到过，王一博在赛车领域确实有一定实力。如果换成一个平时连矿泉水瓶盖都需要助理帮忙拧开的艺人，就算旁边站着世界级导演指导，恐怕到了半山腰也只能累得喊救援。所以这次探索心境的盘子确实铺得不小。腾讯视频投入资源， Discovery 探索频道国际团队参与制作，从制作规格来看，本身就带着明显的野心。播出后的数据也相当亮眼，热度在短时间内迅速突破纪录，弹幕数量达到1000万级别，甚至还拿下了被称为美国电视界奥斯卡的泰利奖金奖。这个奖项并不是简单靠粉丝投票就能获得的，海外评审体系并不会因为你在国内拥有大量粉丝就自动认可。但问题是，成绩越亮眼，争议反而越大。打开网络讨论区，会发现2种声音几乎完全对立。一边是粉丝，他们看到的是一个偶像离开舒适区，挑战未知环境后的变化，满屏都是坚韧真实不矫情，哥哥太拼了。另一边
则是长期观看传统纪录片的观众。这些人习惯了 BBC 动物世界那种叙事方式，他们看的是自然本身，是动物的生存法则，是镜头背后几年甚至几十年的观察积累。所以他们提出质疑，镜头是不是太晃？剪辑是不是太追求情绪？为什么雪豹没看清多少，反而大量时间都在拍明星喘气、坚持和感慨？甚至有人直接讽刺，这是不是一个套上电影级滤镜的明星旅行 Vlog？ 这场争论其实碰到了一个非常有意思的问题，我们过去看纪录片到底是在看什么？我们看的是数万头角马横渡河流时的壮烈，看的是极地企鹅在冰天雪地里的挣扎，看的是野生动物为了生存进行的残酷竞争。在传统纪录片里，大自然永远是主角，镜头应该保持克制，摄影师更像一个观察者，人只是隐藏在机器后面的记录者。但探索心境采用的是另一套逻辑。雪山、雨林、沙漠，这些宏大的自然环境，某种程度上成为了人物成长故事的舞台。镜头不再只是观察自然，而是在不断追踪一个人的体验、情绪和变化，这也正是它最具争议的地方。他把纪录片和明星真人秀之间那条原本模糊的界限，再一次拉到了公众面前。但从另一个角度看，这种模式也确实带来了传统纪录片很难做到的传播效果。纪录片行业长期面临一个现实问题，投入巨大，回报有限。很多团队为了拍摄一个珍贵镜头，需要几年时间蹲守，需要大量资金支持，却很难获得足够关注。而当顶流明星加入之后，情况完全不同。明星本身就是巨大的流量入口，很多原本不会主动搜索自然纪录片的年轻观众，因为王一博打开节目，第一次认真关注雪山生态、野生动物保护以及环境问题，这种影响是真实存在的。流量带来的关注也可能转化成实际行动，环保项目获得更多曝光，相关公益活动得到更多支持，这些都是传统纪录片苦苦追求却很难实现的突破。所以从传播角度看，明星、自然的组合确实有它的价值，可真正令人担忧的地方也恰恰隐藏在这里。资本永远最擅长复制成功模式，一旦市场发现顶流明星，极限探索可以制造话题，可以带来收益，那么接下来会不会出现大量模仿？投资人可能会觉得，既然明星能够带来流量，那为什么不把更多预算放在请明星身上？剩下的钱随便组一个团队，搭一个看起来像纪录片的框架，选题不再围绕自然本身，而是围绕如何让明星显得勇敢、孤独、坚强。那些真正值得被关注的冷门生态，那些摄影师在荒野里蹲守几年，只为了等待动物一次捕食瞬间的坚持，可能反而会被挤到角落。如果真的发展到那一步，纪录片3个字可能会逐渐失去原本的重量，它不再是对世界真实的观察，而变成了一种包装精美的野外真人秀。其实以前 BBC 等纪录片机构也会邀请明星参与，比如让知名演员担任旁白，但区别在于，明星的作用是帮助观众进入自然世界，他们是服务于主题的人，大自然才是那道主菜。而现在最需要警惕的是，别让自然变成一个精致的背景板，最后端上来的却只是明星本人。王一博这次进入荒野，
吃苦是真的。它让一部分原本不关注自然的人开始了解雪山、雨林和生态保护，也是真的。相比那些精心设计的舞台动作和商业包装，这种亲自走进未知环境的尝试，确实让他的公众形象发生了一些变化，但问题依旧存在。听说追踪雪豹的那一期即将播出，我反而更想知道，当镜头真正面对海拔4-5千米的雪山，当那个真正属于荒原的王者出现时，摄影机最终会选择记录什么？是雪豹那双警惕而野性的眼睛，还是镜头里明星面对雪豹时那张充满震撼的脸？当自然成为顶流明星的舞台，我们究竟是在通过明星认识真实世界，还是正在看一个被重新包装过的名利场？这或许才是探索心境带来的最大问题。连续斩获国际大奖，王一博探索心境2扬帆出海，个人 IP 含金量再创新高。备受瞩目的户外探索纪实节目《探索心境》第2季正式官宣海外播出计划，引发广泛关注。作为由王一博原创主导的个人 IP 项目，这部作品不仅在国内收获口碑与热度的双丰收，更成功打入国际主流视野，将中国青年的探索精神带向全球舞台。此次探索心境第2季开启全球发行后，影响力再次迎来全面升级。节目将正式登陆国际顶级流媒体平台 HBO Max， 覆盖东南亚、中国香港等多个海外地区，同时还将通过 Discovery 国际频道、日本 Lala TV 等多个国际平台同步播出，让更多海外观众能够看到这部华语纪实作品。相比第1季覆盖全球190多个国家和地区，第2季进一步进入国际头部流媒体平台，也意味着探索心境的国际传播力正在不断提升，华语纪录片的海外影响力也迈上了新的台阶。能够连续获得国际平台的认可，并不是偶然。探索心境系列真正打动观众的，从来不是刻意制造的话题，而是真实、专业和高质量的内容。节目坚持以最真实的镜头记录挑战过程，没有夸张的剧本，没有刻意营造冲突，而是把镜头交给自然，把时间留给真实，让观众跟随镜头一起感受探索未知世界的魅力。这也是它能够跨越文化和语言差异，获得越来越多国际观众喜爱的原因。在第2季中，王一博再次突破自我，远赴北美，来到世界级攀岩圣地，挑战难度极高的裂缝攀岩和多日大岩壁攀登。面对陌生的环境、复杂的岩壁地形以及高强度的体能考验，他始终保持专注，全身心投入每一次训练和挑战。对于王一博来说，这不仅是一次纪录片拍摄，更是一场不断突破极限、挑战自我的真实旅程，也让观众看到了他在聚光灯之外勇于探索、不断成长的另一面。他不仅与奥斯卡最佳纪录片导演金国威等顶尖探险家同行，更在绝壁之上展现极高的专注力与坚韧。节目没有刻意美化苦难，也没有生硬的说教，而是完整呈现从线路观察到成功登顶的全流程，甚至不回避失败与挫折，让观众看到鲜活、纯粹且充满生命力的探索者形象。在不断挑战极限的过程中，王一博也让观众看到了聚光灯之外最真实的一面。节目没有刻意塑造所谓的英雄形象，而是完整记录了他面对困难时最自然的反应。
让大家看到一个真实、有温度的王一博。正因为没有任何修饰，这些细节反而更容易打动观众。面对高海拔带来的严重高原反应，他没有轻言放弃，而是咬紧牙关，坚持完成既定挑战。当终于成功登顶后，他说出的那句所有痛苦到达顶峰都会消除，不仅记录了当下最真实的感受，也让不少观众感受到了挑战自我后的成长与释然。这一句简单的话，没有任何刻意煽情，却成为节目中令人印象深刻的经典瞬间。而在北美房车旅行和攀岩过程中，王一博又展现出与挑战极限完全不同的一面。他一边努力寻找工作与生活之间的平衡，一边享受旅途中的点滴趣事。夜宿岩壁时，因为被一只松鼠敲了一下脑袋，第二天竟认真又软糯地向小动物道歉。这样毫无包袱的真实反应，不仅让现场工作人员忍俊不禁，也让屏幕前的观众感到十分治愈。正是这些没有剧本、没有刻意设计的小细节，让王一博打破了大众对流量艺人的固有印象。他没有刻意制造笑点，却凭借最真实、最自然的冷幽默，为这场充满挑战的探险增添了许多轻松与温暖，也让更多观众在欢笑中看到了一个更加真实、更有亲和力的王一博。凭借真实的记录方式、精良的制作水准以及不断突破自我的精神内核，探索心境系列不仅赢得了观众的认可，也收获了国际专业奖项的肯定。节目连续斩获有着美国电视界奥斯卡之称的泰利奖，成为业内备受关注的话题。对于一档华语原创纪实节目来说，这样的成绩来之不易，也充分证明了作品本身拥有过硬的内容质量和国际竞争力。更值得关注的是，王一博也因此成为内娱首位凭借个人主导原创项目连续获得泰利奖的艺人。这份荣誉不仅属于他个人，更代表着中国原创纪实内容正在不断走向世界，被越来越多国际观众和专业机构所看见、所认可。从国内播出到全球发行，从观众口碑到国际奖项，探索心境正在一步步实现真正意义上的文化出海。一路走来，王一博没有依靠流量制造话题，而是选择用一次次真实的挑战积累作品，用脚踏实地的攀登诠释坚持，用细水长流的热爱兑现初心。他不断突破身体与心理的极限，也不断刷新外界对他的认知。通过探索心境，世界看到的不仅是一位不断挑战自我的青年艺人，更看到了一代中国青年勇于探索、敢于突破、向下扎根、向上生长的精神力量。这种不被定义、不断前行的人生态度，也正是探索心境最打动人心的地方。从国内收获口碑，到连续拿下国际奖项，再到如今登陆海外主流平台，探索心境一步步走到今天，靠的从来不是短暂的流量，而是真实、专业和坚持。王一博也用这部作品证明，真正有价值的个人 IP， 不只是拥有多高的人气，更重要的是能否拿出经得起时间和市场检验的内容。他没有把探索停留在口号里，而是一次次走进陌生环境，面对真实困难，在不断挑战中完成成长，也让更多海外观众看到了中国青年的勇气、韧性与生命力。探索心境第二季扬帆出海，不仅是王一博个人事业上的又一次突破，也是华语原创纪实内容走向世界的重要一步。
相信随着海外播出范围不断扩大，这部作品还会被更多观众看见。王一博身上那种不设边界、勇敢向前的探索精神，也会感染更多人。那么，你最期待海外观众如何评价《探索心境》第2季？你认为这档节目能够进一步提升王一博的国际影响力吗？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喜欢本期内容的朋友，别忘了点赞、关注黎春正，我们将继续为大家带来更多王一博的最新动态和精彩内容。我们下期视频再见。